死者为大，即便我二哥做了一些错事，我林胜再次恳求大家，不要再提了。谢谢各位。这次采访必须网台纸媒、新媒体全平台发布。知道了，盛总。最后把录音笔拿回来，别让他起疑，以免打草惊蛇。OK。 每天下午3点，杨红都会去林茂餐厅喝下午茶。我觉得是个好时机。太好了，这可是我们店。哎，别过分是你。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等一下。